哎，那个，要不要咱俩出来吃点宵夜，喝两杯啊？我这一想起来于小姐他们家事儿吧，我心烦意乱。咱俩出来再商量商量。不行，我现在在白阿姨这儿呢，阳光不过。你这傻丫头，你这错都已经犯了，你现在将功补过，人能原谅你吗？那你这样。你快点结束，你结束完了，让我去接你，好吧？不用了，一会儿简然的送我回去啊！我不说了，挂了啊，拜拜。不听老人言，吃亏在眼前。好，快了，快了。啊，这个虾方便，解冻一下就直接可以吃了。刺身啊？不是刺身，它本来就是熟的。真真，谢谢你能赶过来。今天这事儿真的是我不好。妈，阿姨，回来了，真真。哎，来，把这给我吧。没事没事，阿姨。我来吧，我来吧。你哪会干这些呀？发炎了吗？还没。哦。晨晨啊，这么晚还能回家，证明你心里有井然，也还有这个家啊。白阿姨，今天的事儿确实是我不对，但我客户那儿真的是有非常重要的事情。哦，明白。客户家的事儿固然很重要啊，但是我觉得对于我们女人而言呢，自己的家庭更重要，对吗？妈，接下来事儿交给我们就好了。您累一天了，去歇。不用不用，您就去现成的就行。我来吧。对，让真真来吧。来吧，妈，过来。真真，啊，白阿姨，想什么呢？我在想我工作上的事儿呢。哦，工作上什么事儿啊？我今天的那个客户啊，他妈妈在家收拾房子的时候摔了，现在正在 ICU 呢。然后我的客户就着急想把房子卖了，拿钱给他妈治病。哎，但他老婆不同意。我听明白了，你不要说了。这个儿媳妇儿不想把房子卖了，救她婆婆的命是吗？是，但这事儿吧，说来话长。这儿媳妇儿也是有自己的苦衷的。不是你再长，你再有苦衷，这是救命啊！是不是你救命？你就不能说卖不卖房这个问题了？妈，这社会你不用先补，你不用插嘴。白阿姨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不是，你听我说，我觉得人人有双层父母，是吧？你看你如果结婚以后，你有爸爸妈妈，他也有我，我们都是一样的，你们都应该同时的孝敬啊。您说是对的，但是这只是一个个别的情况，不是所有的儿女都是这样的。他不是个别情况，但也反映了。听我说，于小姐怀孕了，她会。是，他有孩子了，而且，
而且这房子吧，这个儿媳妇她父母也有花钱买，他们六个人买的。我的天哪，这么多人凑钱买个房子啊！是啊，这儿媳妇怀孕了之后，她就不想卖这房子，她认为这房子现在卖了，以后就更买不回来。她不想这孩子一辈子都住在租回来的房子里，所以我今儿不是忙了一天，我就是想给他们找一个两全其美的办法。嘿，小姑娘，你能跟我说说，你想出来什么两全其美的办法了吗？看来就是说，这种家庭还是挺困难的。所以呀，我觉得真真有福就得珍惜。你看看咱们啊，这么大的房子住着，还有靠谱的男朋友，还有我，是吧？特爱你的婆婆。真的，我要是你，我就觉得我的人生作为女人完美了。妈，我突然想起来，我明天得去一趟公司，您不是要去医院复诊吗？这样，让珍珍陪你一块去吧，好不好？好啊好啊，但是你有时间吗？当然了，白阿姨，你明天想几点去医院？我明天早上安排一下。哎呦，那哦，那行啊行啊，那我们就明天下午吧。我这样吧，等我都准备好了以后，我给你打电话。那白阿姨明天还要检查身体，我就先回去了。好，好，好，好。哎，不是，我送你。走。哎，别走了，景然，你听我跟你说呀，就是家里你也有房子，是吧？就让他留在这儿。确实挺晚的了，人家晚上还有别的事儿，我先送他。不是，你听我跟你说，客房我都打扫干净了。白阿姨，我们就明天见吧。晚安。不是，景然，来，景然，来。妈，我马上就回来啊。累了吧？还好。珍珍，你也知道，我妈最近特别敏感，所以你别介意啊。我理解，人年纪大了就是会想的多一点，可能只是害怕孤独吧。我这刚回国吧，工作压力也特别大，都没时间陪他，所以最近就麻烦你了。还有啊，明天就借这个机会陪我妈去医院，你跟她好好聊聊。其实我妈没那么愁。你放心吧，其实也怪我，最近工作实在是太忙了，没好好照顾白阿姨。其实我一直想两边都好好兼顾。会继续努力的。哎呀，你说你干嘛要把自己搞得那么辛苦呢？你就当一个每天特别轻松、特别快乐的小女人，多好，对吧？景然，这件事儿呢，你就别再劝我。我已经想明白了，我现在还不太想当一个全职太太。我觉得每个人都应该有自己的价值，再给我一点时间吧。大
三床家属在不在？在。病人马上就要推出来了，家属跟上啊。哎呀，好。哦，芊芊，你怎么了？不舒服的话就先回去吧，这儿有我和我爸呢啊。对，有我们呢，先回吧。我们跟你们先去病房吧，等没事了再说。重症病房哪有没事的时候啊？这么多人影响病人休息，先回去吧。妈，老伴儿，妈，你看看我妈。妈，我明天早上给你们送早点来。妈，你刚才怎么了？希望工作少一点儿，能在家待待。老觉得两个人在一起的时间太短了。哎呀，现在年轻人怎么了呢？他们怎么跟咱们的想法不一样呢？他们怎么就不理解人生苦短？等到喜爱的人走了，后悔都来不及。老秦。是我错了。我错了吗？喂，你在哪儿啊？我快到店里了。你赶紧来趟医院，田阿姨醒了要见我们。真的，田阿姨醒了，你等我一下，我现在就过来啊。
护士。 我妈怎么样啊？别着急，病人刚从 ICU 其实这套房子我还蛮喜欢的。我就知道这套房啊，您肯定满意，所有一大清早就来公司来准备资料了。这样，您先别着急，我跟客户先约一下，联系好了，我再给您打电话。哎，可是我听说这套房子的产权很复杂。哎，不会不会，这您放心，业主拿这钱啊，急用，那是救命的钱，全家人啊团结着呢。啊，好，好，好，那您等我电话啊。哎，再见。 我就是那个爱雨家的那个房产中介，哎，我叫郝美丽，是是是，就是您那套房，我给您找到了一个特别好的客户，您相信我，绝对靠谱。我现在还在医院呢，真的。所以。田先生，商业室常见，我接个电话啊。哎，接。对，我特别着急，能不能帮帮忙啊？叔叔来了，哎，你拿。 田阿姨，你感觉怎么样了？老伴儿，程真真和小寿都来了，有什么话慢慢说，别激动啊。是田阿姨，您慢慢说。您吩咐的，我们一定全力去办。我卖房。 田阿姨，你想好了，真的不买房？麻烦你们俩把我说的录个音行吗？录音。你说吧。我不同意买房，我老了。 不能为了我，全家的钱全花光，什么都没给子女留下。天罡全心全意的要救我，唉，要不然。 心不安，芊芊是儿媳妇儿，我不带。你们一定记住我的话，我不同意买房。田阿姨，现在说这些还太早了，你要只管安心养病。 记住我的话，我不同意买房。就是，万一有个签字，有个手印什么的。
那不算数。田阿姨，你放心，我们知道你的意思了。作为产权人之一，你们不同意卖房。万一我走了，把录音给芊芊听啊，那个儿子，哎，他太冲动。谢谢你们啊，谢谢。吃个棒棒糖，你。田阿姨不同意卖房，那她哪有钱治病？哎呀，车到山前必有路啊，一定会有解决办法的。你说美丽姐不会已经开始找房子的买家了吧？你管她干嘛呀？现在有四个人不同意卖房子，所以这房子卖不掉，对不对？哎，你昨天晚上怎么样啊？那白阿姨原谅你了没有啊？我这看你今天这状态不太对呀，这么疲惫，你是不是昨晚回家又没洗头啊？我真洗了，你闻闻，真洗了，真洗了。好，洗了洗了。香的。等会儿接电话。哟，田先生。哎，田先生。啊，离家出走了？离婚？不是，喂，你们中介就是要用这种昧心钱。郝美丽给田先生打电话了，说现在就有人买这套房子，田先生非得要卖这套房子，两个人就吵架了，于小姐就离家出走了，还说要离婚。要离婚？那他肚子里孩子怎么办？孩子？他不会要打掉孩子吧？不会吧？别愣了，赶快走。那什么，我借辆车，那开车找。快快快快快快！怎么回事？这孩子怎么不接电话呀？真的，你怎么不接我电话呀？阿姨要上医院了，你赶紧接我电话啊！怎么回事啊，这孩子？你孩子都挺健康的，你都29岁了，明年就是高龄产妇了。你做这个流产手术做完之后，会影响你以后的生育。要不你再考虑考虑吧。我考虑清楚了，你帮我预约个手术时间吧。嗯，今天和明天都没时间，约满了。要不你后天，后天周末，你叫你家人陪你一起。今天不行吗？能不能帮我提前安排一下？不行。哎哎，你别去小诊所啊，不安全的。怎么回事啊，这孩子？哎，真真呐，我不能等你了，我得赶紧去医院了。等你空下来以后，上医院去找我，好吧？你是不是特别忙啊？你要忙的话就算了。坐到这儿，一下。医生啊，请问有没有一位叫于芊芊的女士在这里就诊？28、9岁的样子，身材跟我差不多，我们是她的朋友。您稍等，我查一下。谢谢啊。
是不是两个一样纤细的签字啊？对，没错。哦，他刚接完诊走了啊。他是不是来预约做人流手术的？嗯，是的。那你知道他去哪儿了吗？这个我就不太清楚了。谢谢医生啊。知道了，谢谢。你身体哪儿不舒服啊？嗯，神经衰弱。哦，一个人来的？对啊，孩子们忙，自己来看病吧。哦，是的，现在年轻人啊都很忙，但凡咱们自己能走动啊，就不劳烦他们。我知道旁边有一个小诊所，他可能就在那儿。哎，你赶紧通知田刚。真真，我给他发个微信。哎，快走快走快走。那是您儿子和儿媳妇？不认识，儿子儿媳妇就陪我看病来了，我看错了。于小姐，您的体温借我看一下。您等会儿啊，我们王大夫正在做手术，等这台下来了就是您。好。别紧张，小手术，您这月份也不算大，待会儿还会打麻药，一针下去再醒来就什么都解决了。我不用麻药。很安全的。我说了，我不用麻药。于小姐，于小姐，那个，你婆婆有话跟你说。我不同意买房，我老了，我不能为了我和全家的钱全花光，什么？琴琴，琴琴，琴琴。
倩倩，倩倩，你怎么能干傻事儿呢？倩倩，你怎么可以？对不起妈妈，我对不起妈妈，我真的不知道，她都这样了，还独自为我们着想，是我太胆小了，我以为你会因为工作的原因要去照顾，我以为我也会失去工作，我以为我会一个人挺着大肚子去挤地铁，我害怕，我真的很害怕，我怕我们交不起房租。如果我们有一个自己的房子，也许我们的孩子就可以在自己家里面长大，你说是不是？相信我，倩倩，一切都会过去的。我绝对不会让你跟孩子受半点委屈，真的，相信我。我相信，我相信你老公。老公，咱们把房子卖了吧，给妈交住院费。母都这样了，他还替孩子们想着，我不好。我们全家都同意卖房，给亲家母治病要紧。叔叔，阿姨，可是现在最重要是田阿姨她不同意卖房。就是你们现在拉着他去把这手印摁了，在法律上那也是不成立的。各位别嫌我们多事儿啊，我们要保护每一个买房子的人的合法权益，所以有义务要通知你们每一个人。那我该怎么办啊？邵先生，大夫你找过我了，我妈这病一直需要重症监护。倩倩，对不起你，咱俩的孩子可能会在租的房子里诞生了，但是你和爸妈他们的支持，我和我父母永远都不会忘记的。只要妈妈平安的脱离危险，咱们花再多的钱都是值得。往好处想吧。叔叔，阿姨，今天也累了一天了，要不咱们先回去休息。卖房子这事儿，也不是现在就能解决的。不行，咱们就再等个一两天，说不定到时候会有个两全其美的办法呢。邵先生，还会有两全其美的办法吗？哎妈，回来了。检查结果怎么样？咋了？你自己看看吧。什么呀？
我昨天不是跟真正已经约好了去医院吗？你自己看看通话记录，你看我打了多少电话，你自己看看，一个都没有接。我给他发微信也不回，什么意思啊？是不是你工作忙，你没有时间？你接我电话呀，你回我微信呐。别生气，估计他就是忘带手机了吧。一开始我也这样想，不管是真没带还是假没带，反正就是不愿意陪我去医院呗。但是我在医院里看见他了。看见他了？对，碰见他跟小邵，我叫他还不理我。不是，儿子，你得跟我解释解释这是怎么回事。啊，哎，这有什么好解释的呀？他可能就是没听见吧。他跟邵鹏程一直是合作伙伴的关系，他们出现在医院肯定是有原因的，估计在处理事情吧。儿子。哎妈，检查报告怎么样？血压恢复正常了。嗯。血压恢复正常了吗？哎呦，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关心我这血压呀？妈，我当然得关心您了，您是我妈呀。还有今天这个事儿啊，肯定就是场误会啊。我发现儿子你这，你呀，我眼不瞎知道吗？你这样，你现在你赶紧联系深圳，你让他解释解释今天是怎么回事儿，还有你爹嘱咐他，别因为工作耽误家庭啊。辞职回家，赶紧赶紧辞职回家。妈妈，我知道了，我一会儿给真真打个电话，让她好好解释一下，行不行？别生气了。嗯。好了好了好了。哎呀。哎。啊。你刚刚说那两全其美是什么意思啊？你总不能让于小姐一家有一个虚无缥缈的希望吧？哎，你还记不记得之前我跟你说的那个青年公寓？嗯，我想让于小姐他们一家成为咱们青年公寓第一个客户，也成为咱们把房子收回来以后的第一个业主。你的意思是说，让店里买了于小姐一家的房子，然后再租给于小姐他们？聪明，就是这个意思。可是这超出了我们的业务范围啊，这店里能同意吗？这事儿啊，不用管店里同不同意。最重要的是得把董事长给说服了，你知道吗？把董事长说服了，这事儿就变得容易了。还要说服董事长，这太难了吧。但要是真的董事长同意的话，就等于帮了于小姐加一个大忙。对呀，所以不管他难不难，咱们不也得试试吗？试试，万一要是董事长哪天心情好的话，他万一同意了呢？最主要的是，我考虑到于……你怎么来了？曾店长说你在医院，我就过来找你了。怎么样，工作忙完了吗？嗯，忙完了。那我们回家吃饭吧。好，哎，我先走了啊，拜拜，拜拜。走吧。小强，reason